2021年的时候创造了一个马库塔，在2018年的时候创造了一个 Beset， 在2015年的时候创造了 Zego。在这个行业已经从头到尾已经有10个年头啊。我们在10年前呢是学习了Korea 的一些技术啊，就是韩国的技术、韩国的外观啊、韩国的很多创新的东西。然后后来呢是由我们自主研发，开始做这个电动滑板车，主要做这个越野型的。第一呢，我是一个做技术出身的啊，就是自己做技术，我喜欢研发创新。所有的 idea 呢，可能大部分以前都是来自于我的，但是直到 Beset 结束之后，很多这个 idea 就不是我了，因为我的创新已经基本上到顶了。那喜欢创新，这是第一点。第二点，这个是绿色出行的一个产品，能解决我们很多家庭的3公里、2公里的这个距离的一个方便快捷啊。第三呢，我觉得上面有很多可以创造的东西，好玩，包括越野。为什么我们一直致力于70%的生产，主要致力于越野、高性能啊，就高动力的，因为它比较好玩。我觉得这个产品是一个非常有跨时代的一个产品，它很多别人做不好的，我们能把它做好。以前很多人是做不好，但是我们能把它做到完美，而且产品的一个创新。我们基本上都创新的，90%都是自己创新的。这个车是非常非常快捷的一个产品，这是第一点。第二呢，它有很强大的乐趣，在城市之间的穿梭过程当中，因为它是一个站立的，在穿梭的过程当中很方便，真的很方便这个产品，而且轻，有重有轻有动力，因为它的选择性太大了啊，合适于不同的人群。我觉得这个是它最好的一个优势。你们觉得还有哪方面优势？但是呢，我们也在寻找一些边缘化的，比如说一些产品，除了e-scooter， 包括一些像很多越野性能好玩的产品，我们是在不断的创新、不断的迭代啊。就是每年我们公司会有3款到4款的新产品推出来啊，有不同的类型的产品。可能以后是电动滑板车、电动自行车、电动摩托车，等等，甚至电动飞机，啊，当然这是我们将来的一个想法。我现在正在想一个，就是轮胎，由一个8寸的轮胎，它通过一种就是一个充气的方式，能够做两个双层轮胎，另外一个轮胎就是10寸。原来比如说我们是8寸的猫头，然后可以把它经过充气，能够把它变成10寸的一个轮胎。我们生产线有一个 QC， 然后每一台车都是有测试，一个 QC， 每一台车都有啊。包括电池，我们每一台电池都是测试过才出厂。测试是我们现在最好用的一个工具，就实打实的在做测试。第二呢，我们选的原材料。We are proud of our product because it's good quality and it's innovation and good after-sales service. All these factors will make our product go further in the worldwide. And also we dedicated to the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So our product will keep innovating all the time. Our product will be more and more popular in the future. 但是呢，马库塔呢，这个不是我个人的一个设计和一些发展的方向，是一个德国的客人和一个澳大利亚的客人，我们3方
他们会出一部分资金，出一部分就是说设计，然后我们一起三个人家一起给他们开发的。你说它的品牌的定位，马库达的定位和 Exeter 是怎么样呢？其实是差不多的，各有优点，各有缺点啊。两个都差不多，平等的一个品质。我希望大家将来更好的一起成长，能够更好的往以后往 B 圈更好啊。